半年前就收到来自广东揭阳的一位粉丝说，帮他定做一个茶盘，时间不急，但是一定要等到好木头才开始做。当然，他的要求还是比较多的。首先雕一个立体的松鹤延年，代表的是健康长寿。然后他属猴的，他老婆属老鼠，所以要把老鼠和猴子也要加进去。另外就是盘面一定要简约大气，做隐藏式排水口，这样显得更高端大气。好的，没有问题。最近刚好来了一批专制的好料，这就给你安排一下。